经过这几次台风我慢慢的摸索出怎么在田园间去设计一个可以抵御台风的一个田园环境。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一次台风我们田园的环境其实受损的植物很少，大概就只有像这种巴西樱桃。那这个巴西樱桃它会倾斜，原因是因为它经过好几次台风，它下面其实有些比较重要的根已经断掉了，所以它断掉之后，它的地盘的抓力就会变得比较差。所以它每次台风来，我都需要用这些木头去跟它做支撑。它既然活着，就让它继续活着，看以后它的主根会不会慢慢的长回来。你看这次这个木瓜，它不会倒。根据我过去的经验木瓜只要遇到台风或遇到极端的气候，很容易倒。这次这个木瓜它没有倒的原因是因为我种在溪上面，那它下面有很好的排水。那还有另一个就是的植物安排是很重要的。你看我们的释迦，这一次在风灾之后也完好无损的存活下来。所以接下来我想去分享我如何在田园中去设计这些植物。那这些设计的方式，它是有效可以去抵抗这个台风的。不知道你们是否有听过所谓的食物森林的概念？那食物森林，你既然有森林，它就会有层次性，有大树，有中树，然后有地批也有灌木。那再加上一个食物，就是说代表它是可以食用的。然后我自己家的食物森林设计，它需要包括你的日照，还有你的地形、地势。来去做选择。然后以我们家来说，我们家的那个田地是做北朝南，那所以当台风来的时候，它从东边进来的时候，这时候的风大概会从西南边进来。那它离开台湾的时候，它的风就会转为东边。所以你住在田园间的时候，你去感受它那个风是很重要，风怎么来怎么走是很重要，还有包括你日照走的条件。那我现在接下来说台风，如果我知道台风的风会从东边来跟从西南边来的话，我会在它的周围做一些所谓的防风林的概念，或者是一些树围篱。那这样子你做这些围篱，就会达到一些所谓的破风的效果，它的风就不会这么直接的打进来，那它就会有效的去把你的风力分散。所以你种一些可以抗风的树种，它其实是很重要。这些树种也包含了它是不是能抗台风之外，还能不能有效的这个就是有些树根它是泡在水里没关系的，所以它也不太怕水，又可以破你的风，所以它这样就可以去让你的包括你自己种植的作物可以减少到最低的伤害。现在我站在我园地的所谓的西南边，你看我在西南边我最外围我种了一排七里香，然后我这边还种了一棵豆科的树木，这个是比较算是小型的乔木类。所以当风从西南边来的时候，它第一个会先接触七里香，然后再由这一棵树去帮它的风去破掉。你来看看这一次我的香蕉几乎没有损害，还有这些香蕉我也会让它做一些重生性，所以它的根盘其实是很大，所以更不容易折损。所以我们在看它们整片都是香蕉田的时候，如果台风来，几乎拦腰折断的几率都是非常高的。你看我这边也设计了，像这个是柚子，然后这是黄金果，然后那个是杨桃它们都是一样是可食性的植物。然后我种这个，因为它当风从西南边来的时候，这边就刚好形成一个破风的孔，所以它的风就会往旁边两边分散。
大家介绍这个是桑葚树，我把它种在地势比较低的地方，因为它的根泡水也没有关系，然后它也有非常强大的一个抓地力，所以我会把它设计在第一个西南边或者是有风来的地方的一个外围植物，然后地势低的地方它又可以抓住土壤，又不会被风吹倒，所以这个桑葚它是一个很好选，而且它也可以食用。那如果你不喜欢桑葚的话，莲雾也是可以。这个桑葚树底下啊，夏天的时候我不会整理得很干净，是因为这些草你如果保持它到一定的高度，它具有保湿的效果。还有一个很重要一点，它可以防止土壤冲刷。如果你常常把这个树下面的环境整理得很干净，它是一个没有生态的一个地方，而且它也抵抗不了那种极端的气候。所以我在夏天的时候，我一定尽可能的保留着草，因为现在的天气是很极端的，你很难预料说接下来会大风大雨怎么样，不晓得。所以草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保护土壤一个东西。你看看啊，这个是我隔壁的林田，他们虽然没有用除草剂，他们都是用打的。你看，在这种极端的气候的条件下，或者有台风的状况下，它草这么低，其实这样子土壤是很容易流失的。那你撒的肥料啊，还有一些有机质啊，都会被这些水带走。你看这个是澳洲茶树，因为它在前几次有一个很强烈的台风，它就被吹倒了。那所以你在设计你的那个田园的时候啊，其实大自然会告诉你到底设计怎么样。它每年的夏天它都会来给你考试一下。那我在它倒下来之后，也刚好帮释迦做了一个遮挡的效果，所以这次释迦在台风没有任何事情。所以我们有时候遇到一些问题啊，会有一些情绪是很正常，但是这些情绪其实往往都来自于我们的看法。有时候你只要扭转一个看法，你就突然觉得说，哇，原来是这么简单开心，所以你就不会觉得很沮丧。那就回到刚刚的例子，每年的7、8月或8、9月台风来的时候，就是给你做一次考试。那有时候树倒了，什么东西坏掉了啊，没关系啊，大自然跟你说啊，你下次这边再考好一点就好了。最后啊，因为我们生活在台湾，我们的环境就是会遇到台风，会遇到各种的天灾。我认为，你如果透过一些设计啊，其实是可以让这些灾损降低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的理念啊，就变得非常的重要，也等于是保护我们自己的环境，让它能永续的一个使用下去。